紧急预警！现在比特币出现一个让90%散户亏到哭的信号，4小时下降，骑行跌破 RSI， 砸穿30，进入超卖区，资金偷偷移动。历时2次这种形态，一次暴跌18%，直奔8.6万；一次假突破后反弹12%。今天用硬核数据扒光多空底牌，假突破怎么防？入场信号在哪？止损设多少？错过直接被套踏空。现在点赞加订阅，带你避开死亡陷阱。当前比特币4小时级别不是普通震荡，是空头主导的下降骑行跌破结构。布林带带宽仅0.086，波动率压到极致，就像即将引爆的炸药包。一旦触发方向，涨跌至少1600点。更关键的是，成交量持续萎缩，散户不敢动，主力在暗地布局。这就是大行情的寂静前兆。2个指标直接暴露多空底牌，新手也能秒懂。红色阴影区就是空头戾气耗尽的信号，技术性反弹需求已经强烈到快溢出来，但千万别急着抄底。X 等于39狂超50强趋势线近30个点，这意味着当前空头趋势硬到离谱。超卖不是反转信号，逆势抄底等于把钱直接扔给主力。矛盾的核心就在这，超卖想反弹，强趋势想砸盘，而下降骑行的突破破位就是最终裁判。没确认前，任何操作都是赌力。透过 K 线看本质，资金永远不会说谎。链上数据，过去24小时 BTC 交易所净流入，获利盘正在悄悄冲至进场，卖方力量持续积蓄，但这不是立刻砸盘的信号。合约市场持仓量平稳，没有主力大额建仓痕迹，说明市场在憋大招，没人敢轻易动手。一旦突破破位，必是单边行情。核心逻辑，意志不坚定的散户筹码正在被疯狂清洗，筹码全转移到长线主力手中，这是大行情的地基。现在就等一个引爆点，破位测算，如果有效跌破下方支撑，按形态目标下一波直接暴跌1600加点。反弹机会，如果多头反击收复中国，形态直接失效，价格将反弹测试上方阻力。入场时止损设在当前价格上方50点，必须满足收盘价站上加成交量放大1.5倍，双条件在入场胜率高达75%。当前盈亏比仅0.14，性价比低到离谱。最终信号是空仓观望，空仓者等突破破位确认，不做趋势的对手盘，耐心就是盈利。持仓者立刻调整止损位，仓位严格控制在1%以内，风控永远第一。订阅加开小铃铛，下次行情预警第一时间推送，再也不错过爆发行情。收藏本视频，下次遇到下降骑行结构，直接对照操作页，90%散户都需要这份避坑攻略。想安全交易的朋友，用我下方 Binance 专属链接注册，入金领最高500美元交易奖金。当前行情波动极大，靠谱平台加严格风控，才是交易的底线。本视频仅为技术分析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加密货币市场波动极大，交易有风险，入市需谨慎，务必严格执行风控策略。